我们淡水生活在这里啊，有2个早上可以买，有2个地方早上清水街买鱼买吧。拄我向我记，因为拄我讲到收新闻迄点煞无甲恁讲着。迄个一个黄昏市场，3、4点的时阵，内面琳琅满目人都有的时阵，伊的菜色拢是平呱呱的。所以就讲，我今日呢，阮董事长讲，你身为一个导览员，你要做到什么？讲到军事，你要有办法说国防；讲到史记，你要有办法说那个古迹出来；说到生态，你就是要讲一些植物什么的讲得出来，好。而且包括呢，家的下面，阮拢会甲你讲。即马车子伫你里头加油，你有看这牛丁4个细节，这有要特别。牛你这卖槟榔，我未叫恁看卖卖，咱家的槟榔无人看，若要看我带你来桃园也是来好看这样。这里呢是早年呢那个重建街的最后一段，爱门设在这里，就是要那时候治安并不很好，那么他要这边检查的那个地方，从那可以看到对面的有一排房子，我有甲算哦，12间店到顶，你可以想象中。当时的那个重建街的繁荣性质到什么地步呢？我起码建设街繁荣街的我小讲，我今仔看了一间淡水国小，在淡水人讲是因为国小没有早期时代没。这里呢有3位代表的人物，第一位呢岛聪明，医学博士，第一位岛聪明，他负责呢台大的医院，包括到高雄那边都完全都有。那么第2位呢？更有名的，应20年啊，就是咱的李前总统，李前总统，我不讲李前总统，我也厉害。李登辉总统，他也加毕业的。啊，还有一个大善人，或者那个私钱呢，伊就为了要讲，让咱北部的乞丐全部不要流浪的时候，拿他自己的财产呢，来起了一个爱条。那个铜像刚好在那个什么这个天桥的后面。将我们董事长那天创意，讲希望咱大家去看要来个移为到位，可也叫可怜。他一个大善人嘛，好 ，OK。现在车子呢已经转到这边呢，有这7条通，魏家开始拢总有7条通。啊，今麦要去到位呢？跟伊讲阿家的大本营啊，阿不啦吼，阿家大本营，大本营一间呢，拢总目前还阁3。